小鸟知道自己是鸟吗？我家鸟竟然觉得自己是人。如果鸟粮直接给它，老子给你掀了！那我放炸锅烤一下。叮咚，熟了，吃吧，烤过了。没错，他们吃了。当我用电脑时，他也想要，于是我给他也买了一部。怎么这么小？我骗你什么了？这就是电脑呀！信你个鬼！你个赵刀，坏的很。之前说旅游没带我家鸟，被你骂了一整天。于是为了补偿，我带他去了 OMG 心跳乐园。第一站带鸟子坐船穿越溶洞，欣赏1万年前形成的景观，然后坐自动扶梯上山，来到一座超长的跨山玻璃天桥。你腿有点软，一点就好了嘛。这是胖胖最喜欢的项目，全长3公里的蜿蜒山道。然后我们坐这个小木马上山，去凌空跳跃。太好玩了，下次还来。可是你上不了高铁呀！放心，我有办法。打开监控，看看胖胖在干什么。胖胖。一天你离我远去，那将是我最大的。别生气啦，你看你都气瘦了。我现在就带你去玩，这一看就好玩。胖胖，我们也试试。寒心，真正的心寒。我总是不得不去。啥呀？好啊，你自己去吧。凌晨3点，被缺德室友吵醒。既然晚上你不让我睡，大白天你也别想睡。小鸟玩累了，别睡啊，出去玩呀。哎呀，怎么吗？这么难听啊！再带你看个夜场电影。明哥可以睡到自然醒了。我发现小鸟的一些迷惑行为，人类很难理解。就比如说，我叫胖胖，过来，只要我给它一根管子，住3秒钟，好戏开场，它就会嘴巴一撩，爪子一开，然后神奇的得到一管状乐器。你说啥？快看，是沙蟹。当我送了一个女朋友给我的鸟，妈的，这东西这么好看，你才拿出来，你啥意思啊？你平时都缠着掖着干啥呀？鸟鸟，我长大了要谈恋爱了呀，腿控谁懂呀？咦，是谁在偷拍我？是你吗，大帅比？等一下，别生气啦，我送你个玩具。你最喜欢的人是谁呀？为什么呢？胖胖，这里。我有一个世界上最可爱的小鸟，你们有吗？拿出来看看呀！怎么叫？什么是天使小鸟？你带它一起逛超市，会乖乖的陪在你身边，不会乱叫，也不会乱飞。哎，胖胖，你给我回来，胖胖！逛超市，鸟逛没了，飞哪去了呀？胖胖，给我回来！啊呢，终于找到它了。胖胖，你怎么那么调皮呀？乱飞！你知道外面的小鸟都被抓过去做成北京烤鸭了吗？气死我了！给我过来，带你去买好吃的。可以看看你们的床搭子吗？家人们替你们试过了，千万要看好日子再养鸟，就养狮子座，自信、热情、很乖，还会喷，真的很上口。
今天给你们看看鸟缩水的样子。胖胖，过来游泳了。就你这还靓仔！给你们看看我养的恶犬。胖胖，来给他们狠一个。还有更小。我从来不指望任何人心疼我，没关系，天塌下来我自己扛。没有什么是我咬不穿的。你这牙是铁打的吗？哎，别咬我手机！你换新手机啦？对呀，这是我在壮壮上买的 iPhone 13 Pro Max， 才花了5600，比新机便宜2900。而且壮壮是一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真人检测，上面的二手平板和电脑也很不错，强烈推荐买二手就得买官方验过的。别说了，电脑被咬裂了。别过来，你面积撕过一下。啊？你刚刚说什么？今天教你们小鸟的正确用法。胖胖，帮我调明天早上7点钟的闹钟。第二天早上。你是小狗吗？天天出去遛。小狗。胖胖，给你变个魔术。你的愿望是什么？冰淇淋。胖胖，要回家喽。你再说一次。胖胖，我给你抓了个虫子。胖胖，过来吃饭啦。粉丝朋友问我，给胖胖都喂的啥？毛色这么好看？就是开源的这款混合粮，里面很科学的配比了30多种食材，各种坚果和冻干果蔬，满足了营养的多样性，并且不含防腐剂和色素，营养均衡了，小鸟的羽毛自然就亮丽啦。吃饱又去玩小花朵去了。这我的小鸟，快看呀！我承认，这是我养过最可爱的一只鸟，感觉它是独一无二的。我把它当成小宝贝，可爱到想一口吃掉它。我相信它不会离开我，怎样它都不会嫌弃我，因为我知道它是最爱我的。有时候我就在想，它只能陪我10几年，就算犯了错也别打它，它又不会说话。从小就离开了妈妈，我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我跟你们说，养这种小东西绝不能太宠溺。早上帮我把讨厌的台灯咬烂了，我连句谢谢也不说，给自己做个早餐，做好了，突然没胃口，先放在一边，然后我就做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根本不用考虑他的感受，居然敢偷吃我的早餐。我直接把餐盘收走，一点都不留给他。上个月水费太贵了，他不配洗澡，拿点开水给他擦擦嘴巴和爪子，烫死他。下班回家的路上看见一只鸟，喂，不走行不行啊？我养你。啊？你不走行不行啊？我养你。好冰啊！这有多啊？找老师哎。
谁懂啊？名字最后一个字叠字再加宝贝，谁不心动啊？小妞，胖胖宝贝。刚开始我以为就是养一只鸟而已，那后来呢？后来我发现，我是多了一个家人。看完你就知道发给谁了。早睡困，晚睡困，不睡困，睡了更困，天天困，天天睡，天天睡，天天困。唯有一计，干饭了宝贝，才能让你灵魂归位。胖胖，你要老婆不要？你说要，我就给你变一个。来吧，走起。这个不是给你找的老婆啊，你老婆还在前面，快走。这个才是，怎么样？漂亮吧？好有夫妻相哦。给你个红包，你能让我摸摸吗？过年摸鸟头，万事不用愁；过年摸鸟嘴，顺风又顺水；过年摸鸟背，大富又大贵。爸爸，妈妈总是对我说，爸爸妈妈最爱我，我却总是不明白爱是什么。爸爸，小姐姐，你看我的鸟可爱吗？好萌啊！不可以乱飞哦。奶奶，你看什么呀？妈妈，你今天有点奇怪呀，怪可爱的。给你们看看我养的恐龙后代。哎呦，脖子咬断了，买菜去不去？过来，不要乱飞哦。小心路边的小鸟，谁知道这是什么品种吗？想抓过来给它们当老头。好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它是一只胖同学的鸟。哇，胖胖，你这个帽子好漂亮啊！一只觉得自己是人类要躺着睡觉的鸟，一只喜欢咬 Q 弹耳垂的鸟，一只跟他对象吵架后听情歌哭得稀里哗啦的鸟。是否有梦带来？别害怕。这是垃圾，这是手机，这是……你好 ，Hello， 我能摸摸你吗？你真可爱，你真胖啊！你简直都是我梦中情猫。哦，它让人摸。不开心啊？不开心就养鸟啊！胖胖，我回来啦。想我没有啊？想我啦？想我就过来，快点过来抱抱。给你带了个玩具。快抓到了，快点！你身上，在你身上。哎，这个不是这样玩的啦！觉得你很幽默吗？杨康了，给我家鸟唱首歌庆祝下他们的反应。你们都给我变鸟，变好多的鸟，变各种各样的鸟。我就喜欢变给我看，鸟儿。注意看，这只小鸟是知鸟，可它为什么是知鸟？因为它就是知鸟。它之所以是知鸟，就是因为它有一身鸟毛。可诡异的是，这只鸟的头上竟然有一张嘴巴，而头上还长了一双眼睛和2只鼻孔。更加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你果然是个冷血、没有感情的家伙。感情？感情才是世界上最残忍的东西。发这个视频只是想问问大家，镜子怎么才能擦干净？没有别的意思。想和你在一起。水。
畜生！41度就是正常体温。呵，还想在我面前装发烧？你根本烧不过我，也别想指望老子照顾你，最多分你一口鸟粮，瓜子想都不要想。当我中招后，我家2只鸟的反应。是的，胖胖，小鸟又不会被传染。过来抱一下。恭喜你刷到好运鸟啦！过完最后一个糟糕月，明年顺风顺水顺财神。回复谢谢好运鸟。手机屏幕脏了怎么办？这是个咬手脏的地方。厨房有蜘蛛怎么办？胖胖，消灭它，消灭它！胖胖，这里还有一只。辛苦了，抢个瓜子。他们朝我扔泥巴，泥巴干了我砸死他！我回头给他一嘴巴，我拿他骨灰种荷花，我把他剁成大哑巴，拿起 AK 我哒哒哒，今晚祝福。世界孤立我，任它奚落，我只保持我的沉默。你好，帅哥，我是街头摄影师，可以帮你拍张照片吗？我上了个厕所回来，我家鸟竟然我不是谁都贴的，我平时真的很装，麻烦你珍惜一下，哥，行吗？捡个鸟，家人们！野猫来了，快过来！小鸟过来！和阿牛来认识一下，还有香蕉宝宝。没错，这竟然是我的鸟。如果你问它是什么鸟，它是我的心肝宝贝鸟。如果你想知道它是什么品种，那我就只能告诉你，它是一个挺纯的大冤种。胖胖，小狗怎么叫呀？干嘛呀？为你续写起，在我的期间里，为你去学习，试着不拒绝你。我比满树可还。哪吒是3头6臂，那我就是1头2臂。我是1头2臂，那你也是。去里面买水哇，买瓶水喝。欢迎光临。要欢迎光临，随挑选。别乱讲。有一天晚上，不要过来！你白发苍苍，说带我流浪。这是嘛呀？糟糕 ！Oh my god！ 魔法怎么失灵了？天空真的好大了。好可爱啊！会咬人吗？你这个鸟？不会的。哎呀，咬我了！他妈的傻鸟，整天就知道睡觉，这荒郊野岭的也不怕野猫把你抓走，你心眼儿可真大哦。修养信任度测试：1. 用手抓住鸟头停留5秒，不反抗即为成功。算了，我怕你待会违戒了。2. 对凶鸟拍手出拳，不闪躲即为成功。对不起，真的打到了，赶紧安抚，再试试悄悄摸鱼脑袋。3. 轻轻抓住尾巴摇晃，不反抗即为成功，没有一点难度。拜拜。由于最近我总拿胖胖当厕纸，还会拿它用来擦手机，导致它越来越脏。胖臭！
于是今天准备来一次惊喜，而且是同时洗3只鸟。先给他们放个水。牛过来洗澡了。还有2只不听话的。扣鸟了！为什么你洗下的水这么黄？对，它旁臭。洗好了，晾刚刚。洗完澡一个比一个香，正好色子优美了。听说在小鸟面前窜鸟爪啊，就会被当成同类。今天我也来试试。有只爱你的鸟是什么体验？你下班回家，它会第一时间奔向，会像人一样逗你开心。你给它买的玩具奇奇怪怪，它却总是玩得不亦乐乎。都说小鸟向往天空，可它见过了辽阔的天空，却依然愿意一直陪在你的身边。你天天工作加班到1、2点，它会乖乖在身边等着你。知道啦，怎么睡前得先护个肤？最近总是一脸斑味，脸黄的不行。看现在脸蛋白回来了，而且水润透亮，全靠这个肌肤未来377美白水，里面不光有377，还有多种明星美白成分，多通路美白提亮，有效改善暗沉发黄，还有专业的渗透剂，让皮肤更好的吸收。拿来湿敷，整个脸都很滋润，上脸很温和，主打一个安心。你以为只是幸运养了一只性格很好的小鸟，没想到它只对你一个人好，除了你谁也不让碰。小鸟不知道什么是爱，它只知道一直陪着你，成为你疲惫生活里的一剂解药。胖胖，我好了。再来。啊！完了，我家鸟好像把我当老婆了。最近胖胖总是用奇怪的眼神看着我，不处。起初我以为他只是想和我玩，没想到他变得越来越离谱，总是在我手上蹭来蹭去，哼哼唧唧。我跟他说我喜欢这样的，他直接把我网线咬断了。每次我洗澡的时候，他都会过来偷看。看来只能出绝招了。睡觉了，黄腿就啪！我数到3哦。因为我家鸟总喜欢在我休息的时候打扰我，关到外面还对我人身攻击。于是我连夜顶着生锈的航风找朋友借来了一只恶犬来帮我守门。波彩过来！我看谁还敢惹我！怪鸟，你敢下来吗？看我把你夹起来了，神龙摆尾！你给我等着！初夏可以好好休息了，先洗个脸，再让狗子给我守门。最近换季，皮肤敏感，出门回来脸上有些刺痛，用一支可复美胶原棒舒缓一下。里面的重组胶原蛋白可以修复屏障，减轻敏感状况。精华水一样的清爽质地，上脸吸收很快，而且是自泡的包装，方便又卫生。用完修护精华，感觉脸舒服了好多。以后就由你来守护我喽。Later。由于我家鸟平时很喜欢它的仓鼠玩偶，总是和它说话亲亲，于是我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把玩具变成真的，让小鸟拥有一位真实的叔叔朋友。我好可爱啊！就你啦，跟我回家吧，还会发动的，妈妈肯定会喜欢的。加速回家！你看我给你带什么了？如何拿捏你家小鸟？首先准备一个小鸟会害怕的东西，然后偷偷放在门口。在他感到无助的时候，来一招英雄救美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接着拿出一支激光笔，让小鸟无论多努力都抓不到红点。在它开始怀疑自己的时候，故意轻松一把抓住。他开始崇拜你了，趁热打铁，再来一招。欲擒故纵，好可爱，好想亲一下。骗你的，我要去洗漱了。高端的猎手往往以猎物的姿态出场，你越不理他，他越黏你。这样一套组合拳下来，你就获得一只崇拜又黏你的小鸟。快去试试吧。
养了2只性格相仿的鸟是什么体验？胖胖腿小粘人，随叫随到，主打一个热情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大只，高冷高傲，脾气暴躁。可以给我摸一下吗？胖胖晚上不睡觉，早晨早起。好大只，作息规律，天黑就找洞钻。奈何他有个不睡觉的好兄弟。你是同化了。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敷个面膜拯救一下。好了，不逗你了，是我呀。Later。如何整只调皮的小鸟？干什么呀？和我这套是吧？你想干啥？你没事干，我给你找点事。不让我睡，那大家都别睡了。哎，别走，再来点。嘿嘿，终于没人吵我了。温暖的被窝真的太舒服了，多亏了这个雅朵星球深睡被铺，不要被套直接盖，贴身包裹的感觉像你的羽毛一样保暖。它还是双层结构，深色控温，浅色透气，睡起来不闷。还有你的羽毛床上很难清洗，这个拉链一拉既洗烘干，晚上揭了盖，比给你洗澡还方便，对养宠家庭非常友好。他家的深睡枕 Pro 2也很舒服，哎，我倒立睡的窝窝，简直满足了我对睡个好觉的所有需求。听说在小鸟面前窜鸟爪啊，就会被当成同类。今天我也来试试。胖胖，我好了。再来。由于最近胖胖对我非常冷漠，于是我准备给他表演一种魔法来彻底征服他。你看，里面只有一颗瓜子，对吧？玛丽，他开始怀疑鸟声了，于是我准备乘胜追击。看好了啊！梦这一组的梦卡。变。接着我拥有了一只听话粘人的小鸟。走到哪里跟到哪里。睡觉了，把我灯关了。对，教我的吗？当我和小鸟玩心眼儿。中秋节吃个啥呢？要不吃个鸟肉？那就让壮婆来决定吧。小鸟生气时的反应：音量加30%，听力减90%，胖胖，过来！哼，速度加20%，破坏力加60%。还好资料都传到文氏读写板里，这墨水屏的质感用着更舒服，看久了不累眼。而且封皮也很好使，可以边浏览网页边做笔记。它还能语音转录，谁家小鸟还不会夸人呢？吃完了，下一个吃什么呢？重来，女生养鸟。男生养鸟。深相册里的鸟，宝宝看这个。男生相册里的鸟。女生养鸟的家。
男生养狗的家。别左右了，到处都是你们的鱼粉，一个角落、柜子，甚至我的床都是你们的粉。打开思路，上霍尼韦尔猫用净化器，它有360度的大格栅，能把空气中的鱼粉、灰尘全都吸走。这是我用了1个月的力物，能清晰的看到吸附效果。脏了换一张就能实现低成本带走鱼粉。别睡觉了，这是防咬电线，你咬不动。女生教育小鸟。男生叫爸爸，叫爸爸啊，叫爸爸。当我出差前，准备教小鸟一些生存技能。如果有陌生人敲门。